我说哥们儿，你能不能认真一点，卖个虾用装鱼的袋子，当然袋子没啥问题，这上面的字儿不行啊。我在工作室里建立了一块观赏虾的区域。最开始呢，我只是用一个小缸养了一些苏虾。随着苏虾不断的繁殖扩充，迫不得已呢，我把它换成了大缸。但是我这个人呢，有一个毛病，那就是性子比较急。开完缸以后，系统并没有完全达标，我就着急的把虾搬进来了。而这些观赏虾最怕的就是环境的波动。我这番操作下来呢，直接导致了这些虾将近3个月没有繁殖，但好在也没有出现大量死亡的情况。直到上个月底，我发现了大批小虾的出生，才彻底的松了一口气。听上去感觉好像养虾很复杂，但它的核心只有一个，那就是稳定。而且所有虾都是如此，所以在我看来呢，养所有虾的难度几乎都是一样的。可为啥还是会有人给他们分等级呢？那就是他们身价了。在所有条件达标的情况下，所有虾的死亡概率是一样的，但是你死一个便宜的跟死一个贵的，给人的心理感受是不一样的。所以就会有一些没有自信的朋友询问，有没有新手的练手虾？有是肯定有，但有些朋友理解的可能不太正确。有些朋友可能会觉得水晶虾会更好养一些，但它和苏虾相比呢，没有啥区别。因为大部分地区的自来水呢是不能直接养的，我们需要通过各种方法去调节并稳定水质。而黑壳这种虾呢，是能适应大部分地区的自来水水质。可是这货它不好看呢。而通过黑壳虾变异体的提纯繁殖得到的一些米虾，它们就是颜值跟适应能力相兼容的一种虾了。而且它的花色众多，可以根据不同的喜好去选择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这种大杂烩的混养呢，会导致它们最终的后代都会变成黑壳虾。当然，这个繁殖的过程会很慢，需要经历好几代。所以这次呢，我就选了一种全身通红的极火虾。不过老板用的袋子确实是有问题的，观赏虾的入缸过程和观赏鱼是不一样的。通常情况下我们是不能泡袋的，因为泡袋升温过快，而且夏季发货呢是加冰的，你要升温过快的话它就熟了。刚拿出来的时候还冰凉，缓了2个小时才升到了29。我准备的鱼缸里温度是31，还不能入缸。此时就需要我们去缓慢的过一下水，让温度逐渐的上升，同时也是让他们去感受一下新的水质。这个虾场呢，在我们这儿的市区，快递给我呢也需要1天的时间，出现了繁殖死亡很正常。这要是苏虾或者水晶虾，我可能会心疼一小会儿。那现在呢，我会替这些虾虎感到高兴。不知道他们有没有感觉像吃上了米其林一样，吃的很高级，但是也没感觉好吃多少。我一共要了50只虾。我仔细看了一下，这何止50只啊！这里边还混迹了不少未成年的小虾，但我不太敢确定它们是否都是鸡虎，所以还是给它们分离一下，确定之后再放一起吧。我这个大概率就是多此一举了，因为小虾的适应能力很差，即便是放到一起，很多是活不下来的。像苏虾和水晶虾，我们入缸之前呢是需要反复确认水质的。而这些米虾呢，就直接扔缸里了。只要你的入缸程序是正确的，缸里没有啥大问题，你就不用担心它们会集体暴毙。换水周期看心情，喂不喂食也不重要，不用纯净水对这个对那个去换水，也不用担心底床是不是适合它们。只要这些虾不是入缸之后满缸的乱飞，那就说明这个缸里没有太致命的问题，剩下的就是交给他们自己的命运了。这口缸呢开了不到2周，也没换过水，水现在都是浑的。小虾入缸的第2天就开始有死亡的了。仔细的找了一下，牺牲了大概4只。根据我的估计，未来1周之内还会牺牲3到5只。这些虾牺牲的原因呢也很简单，就是没蜕下壳来，憋死了。所有的虾在换了环境之后，都会因为刺激而脱壳。那些脱不下壳来的，要么是体质不行，要么是对水质的适应能力不行。1周以后我们再来看呢，剩下的就都是强者了。而这些强者的繁殖能力也会无敌的强悍。大一些的母虾呢，抱卵甚至都可以过100。与之相比，苏虾就可怜的多了，大个体的能抱20多就已经不错了。正常情况下也就是10多个卵，成活率如果再低点，一次也就是7、8只了。所以米虾的抱缸速度也是非常快的，这就导致了它们的身价只有1块左右。这些被隔离起来饲养的小虾宝宝是啥也没有，没灯没过滤。米虾的饲养要求低，繁殖速度又快，所以我觉得新手或者说是对于观赏虾要求没那么高的朋友，可以拿它来练练手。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儿了。还在蹲等水晶虾的朋友呢，还需要一些耐心。预计水晶虾入缸呢要到这个月的月底了，毕竟那玩意儿死一只可是要几10块呀。